乌克兰获取 F-16能给战局多大影响？美国参联会表示，这期望没多大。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现在呢，大伙儿都知道了，美国政府近期呢改变了原有立场，同意欧洲一些国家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斗机。挪威、比利时、葡萄牙、波兰还有荷兰都将帮助乌克兰训练飞行员。欧洲这些国家呢，就希望通过提供 F-16改变战场态势。所以现在很多媒体也在评估这些 F-16一旦进入战斗，对战局影响有多大。目前按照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将军的说法，他说这个世界没有什么魔法武器，没什么法宝， F-16也不是。美国空军部长肯德尔也表示， F-16不会对乌克兰战争努力做出根本改变的。一直以来呢，都是美国热衷于对外销售各种美国武器，而这次呢，是欧洲国家热心，美国反而表示冷淡了。我觉得这里边有几个原因。首先，乌克兰飞行员过去使用的都是米格29还有苏27这些俄式战斗机，要学会熟练的使用 F-16，就必须要改变大量的飞行习惯，这就需要漫长的重新培训的时间。所以美国可能更倾向于在乌军原有的飞机上进行改装，使这些老飞机能够适应北约的各种精确制导弹药，这样形成战斗力可能是更快的。比如我们已经看到了，乌军战斗机现在已经能够发射哈姆反辐射导弹，还有风暴阴影巡航导弹了。另外呢，以当前公布的培训规划来看，乌军飞行员前几个月的培训呢，都是空对空作战内容，不怎么涉及对地攻击，可见其首要任务还是压制俄罗斯空天军，尽可能的破坏俄罗斯的制空权。以俄罗斯战斗机的雷达、电子设备、导弹、信息化、指挥水平而言，很可能苏35都不一定是 F-16最新版的对手。但是破坏对手制空权是一回事，自己掌握制空权则是另一回事了。例如，如果这些 F-16不能够越境直接攻击俄罗斯的远程轰炸机，那么有了这些 F-16也不能够有效降低俄罗斯空天军每天巡航导弹的发射数量。再例如，俄罗斯现在还有不少防空导弹，就算是 F-16能够压制俄军战斗机，那么自己在战场上也没法飞得太自由。那么再进一步讲，如果这些 F-16能够携带各种精确制导弹药对地进行攻击，用于打击俄军的装甲力量、炮兵阵地以及弹药库后勤补给线，那确实有可能构成一定影响了。不过那就要看乌军如何配置还有使用这些飞机，这也是个难题。因为 F-16航程确实不大，所以集中使用的话就很可能需要集中部署，分散使用的话呢，可能效果也不大。但是集中部署就要集中在几个少数机场了，有可能就成为了俄罗斯战术弹道导弹的目标。所以米利认为，过早向乌克兰提供 F-16战斗机只会降低经费的使用效率，还不如提供类似无人机以及海马斯这样的地面机动火力，还有先进的机动式的中程地对空导弹，效果可能更好。这里必须注意，美国现在给台湾提出的建议也是这个思路。再有呢，恐怕还有政治因素了。美国原来是不想提供这些飞机的，因为吃不准乌克兰军队会用这些飞机干什么，乌军会不会拿着飞机搞出一些让局势失控的出圈的事儿。支持乌克兰是一回事，但是美国很担心乌克兰用美国武器去攻击俄罗斯本土。好歹俄罗斯还是个大国呀，它的本土边界就是个红线，美国可不太敢碰。所以一直以来，美国会提供海马斯火箭炮用的那些个227毫米火箭弹，但是海马斯发射的战术弹道导弹射程相对比较远，美国就不敢提供了。另外呢，这次别尔格罗德的袭击事件也让美国对乌克兰政府发出了带有一定敲打性质的疑问，因为乌克兰军方把美国给的部分武器移交给了俄罗斯自由军团还有俄罗斯志愿军，所以美国说现在必须对援乌的武器加强严格的管理。如果美国担忧这种事情反复发生，那么恐怕美军就会继续限制这些 F-16使用对地攻击武器，或者派人去飞行部队进行监管。毕竟军事斗争背后的都是那些复杂的政治博弈。